武汉人吃红薯用勺子的这个事情让全国人民震惊。武汉人吃东西有这么优雅吗？武汉人过早最重要的一个字快。之前我说的广州人沏早茶是先慢蒸，如果想更慢一点，今朝你广州人喝早茶，我们锦州喝早酒，一个别瓶再搞个果彩，随便一去，个把小时你再看到武汉，见面本来就是熟的，但说你们他。哎，熟了，可以去了，这还不是按快，这仅仅只是郁闷。别的城市早餐店你们能做慢了，走一个再进一个，对不对？我们不一样，我们武汉的里面做慢了，我可以拿个板凳在外面坐得起，板凳把这楼可以在外面站得起，站得起来我可以把裤子捞起来裤得起，这还只是中级的，边走边骑才是高级。那请问王者级是么子？王者级就是下了雨打着伞，贴了我的嘎啦包，手上还会当碗面，直嘎嘎的还会挎杯豆浆的，这才是王者。为么子我们武汉人会边走边骑？打工人打工混，打工就是人上人，晚起一下试一下，多睡一秒有精神。你过到了滩海2米的时候就扯着喉咙啊，下了个面，耶嘿，你人走到了，面下好了，那德么是可以，就是我们边走了边过早，飞起来的我要不行，电瓶车不行，下雨天更不行，哈哈哈哈哈哈。